台湾地区继3月3号发生大停电之后，多地又陆续传出停电事件。民进党当局多个部门负责人推卸责任称，这是因为小动物误闯导致的事故。对此，台湾民众很傻眼。而为了弥补电力不足，台中火力发电厂火力全开，造成台中、彰化等地空气污染严重，引发民众的不满。台电事实上在动物侵入电力设备造成的停电事情，在近年来有很多的改善作为。已经让它的数字往下降，从2000多件往下降。近期，台湾各地停电事件频传，而停电事故的原因，民进党当局一而再地搬出小动物顶罪。其中，16号基隆7831户停电，初判肇事主因是松鼠误闯；而15号高雄2000户停电，起因竟是鸟类碰触。太夸张了，当然无法接受啊！民众能不能够有电用？需要担心小动物乱跑吗？难怪疏回避问题一直在谈猴子。让小动物为停电背锅，各界议论纷纷。台湾核四厂前厂长王博辉爆料说，过去台电公司只要找不到停电原因，就会说是动物造成停电。但现在经常停电，小动物老顶罪也不是办法。那个主管就笑笑的跟我讲，他说：“但是这个鸟受害呢，很好用。怎么讲好用呢？只要断电的时候，我就查不出来原因的时候，或是懒得去查的时候，就勾个鸟受害，因为没有人可以对峙。”因应用电高峰，连日来，台中火力发电厂为支持全岛用电，火力全开，10部机组开了7部，发电量最高突破97%，导致台湾中南部空气质量不佳，天空一片灰蒙蒙。有民众甚至称已经鼻塞到睡不着觉。民众怒批这是燃烧生命在供电。大停电，现在火力发电厂火力全开。台湾人都用废发电就好了，是用生命在燃烧生命去供这个电啊！空气这也太糟了吧！像有过敏性鼻炎的人，整个都睡不着觉，难怪台中那么多人没抽烟也得肺腺癌。风速低的状况已经达到这个红色是中级的预警等级。台湾中时新闻网报道称，截至16号，全台湾3月份已经停电12次。最新民调显示，有高达90.5%的网友非常担心台湾缺电。